仙桃子的绝育日记。做完手术，麻醉还没完全醒，是这样的。Later. 麻醉醒了，是这样的。我的蛋呢？疯狂找蛋中。去哪了？这也没有啊。睡了一觉，蛋丢了。你今天出门忘带了，咱们回家找找吧。Later. 回家第一件事就是干饭，没有什么是干饭解决不了的事。啊，真香！干饭人，干饭魂，蛋蛋没了也不疼。绝育当晚除了略显疲惫，没有太大的变化。Tomorrow. 吃麻麻香，喝麻麻爽。睡得像猪，不舔伤口精神贼好。接下来的几天里，他完全不像刚绝育完的样子，过于活泼快乐，而且饭量惊人，屎量剧增的他还得到一个称号，屎真多。画面劝退警告。绝育后观察每日便便也是一项重要的功课。 The next day. 绝育一周后，坐车去医院复诊。在医院走走路散散步，直到公开处刑。有些人他喜欢往上面牵，然后他不会动，这次绝育非常顺利，各位云妈妈可以放心了，喜欢桃子记得三连哦。